袁文杰和张杰莲日前适逢结婚三周年纪念日，他们去到餐厅吃饭撑台脚庆祝。事后袁文杰将甜蜜分享去到社交平台，点知就被照片的色调抢晒铺啊，上面加了一层地府绿，整张相显得好诡异。网民看完之后都哭笑不得，除了留言恭喜他们之外，还笑讲话大吉利是咩。袁文杰事后回复传媒指话是一时错手所致，因为他整了几个 version， 铺相的时候粗心大意铺错了，现在已经换回了正常版本了。但亦都有网民笑言觉得青色的张相吸引一点。